的资料，你一定要先做所谓的资料清理。首先，你有没有看到我现在拿到了超市范例是什么资料？我一定要先了解。你都不了解资料，你怎么分析资料？所以，如何去了解资料？通常我们会有一个叫做译码簿，译码簿大概长什么样子？从这个地方复制，就是我选到所有的标题，这叫标题，然后贴到这边，选择性贴上，直转至确定，这个叫栏名，就是栏位的名称。其实我们译码簿它应该是有一个叫做编号，比如说第一个、第二个，以此类推。我有20个栏位，然后接下来这个栏位的类型，这个类型是什么？例如说行 ID 很像类似学号，它的类型它是文字，文字。好，例如说订单 ID， 只要是 ID 都是文字。请问日期是什么类型？也是文字。那销售额数字，请问为什么销售额是数字？你应该理解，因为它可以做加减乘除运算，所以我们把它归类为叫做数字。在这个地方，数量当然是数字，折扣是数字，利润是数字。那你一定会说，日期可以计算呢？例如说，生日到今天已经经过了多少天？你是不是可以用相减？没错，那种是属于特殊的文字，中间因为它有放那个斜线，或者像时间经过了几个小时的计算，中间一个横线。这些都是属于文字，像那个第一笔记录、第二笔记录的行 ID， 或者是身份证字号，这些都是文字。因为我们没有人会把王小明的学号加上李大美的学号，没有人在学号加学号，所以它不是数字，它是文字的话，只能做次数的计算。这个资料我们称之为叫做译码簿。为什么要有译码簿？这是未来新增加资料的时候，它都要按照这一个标准取得，所以译码簿非常重要。这边的销售额是数字类型，然后到时候换了一个年度取得新资料变成文字的类型，这个译码簿我可以知道，比如说我有几栏，好，这边我有20栏，我也可以知道我的这个栏名分别是什么，我也可以知道我的类型，也就是它的属性。接下来我大概知道说，哦，原来我的